为什么你会觉得小猫很可爱？目前全球范围内大约有6亿只家猫，数量是狗的2倍。猫独立又不听指令，甚至摸2下就会甩脸子。按理说不应该是大家都喜欢的宠物，可偏偏在人类 DNA 里，天生就对大眼睛、短鼻梁、小圆脸的生物没有抵抗力。而小猫的样子正好可以触发人类大脑的可爱效应，会分泌多巴胺，产生愉悦感，也就是平时说的被萌到。而且成年猫之间很少用声音交流的，喵喵叫是特意为人类开发的交流方式。小猫在和人类相处的过程中发现，用夹子音更容易获得人类的关注，之后就会有一个家。而粘人又温柔的夹子音，又会让更多的人心甘情愿地成为猫奴。下期带你了解猫咪身上的5个神秘开关。